们先来看一下我们本来如果要利用麦斯拉效应和磁通丁杂，也就是量子锁定来做磁浮列车是什么样子？就是像这个样子啊，汤马士小火车，超导磁浮汤马士小火车。在实验室真的可以做这个示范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动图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再次来到我们量子超级英雄。我是理论物理学家蜻蜓老师，理论物理让你预知未来。我是实验物理学家 Zell 老师，实验物理带你开创未来。今天要聊什么呢？我们的未来在哪里？超导体为各位带来的一个未来，就是超导磁浮列车哇，这听起来就非常的高科技哈。对呀，英文老师。超导磁浮 magnetic levitation， 那很多人产生的一个误解就是现在超导磁浮列车最先进的创了世界纪录的是日本 JR 的磁浮列车中央新干线创造的速度每小时600多公里而这个最新的超导磁浮列车用的不是我们很熟悉的，以前我们也讲过的超导的麦斯拉效应，大家常常会有这个误会因为我们一讲到磁浮，就想到的就是麦斯纳效应嘛。但是在你继续开始之前呢，这车子要去哪里坐？我超想坐的，我可不可以这个放寒假去日本就马上去做了呢？很抱歉，他们现在只有实验性的它叫做中央新干线的原因就是。日本现在已经有一个新干线了嘛？他们叫做东海道新干线，就是连接东京跟大阪的这一条。现在如果你真的去坐这个新干线的话，从东京到大阪要2个多小时吧？不画这个地图，我还不知道这个新干线弯来弯去的，坐在上面都觉得超直的。基本上是要走沿海的。可他们的梦想就是说，快一点嘛，等不下去了，要盖一个磁浮列车的中央新干线，从东京到大阪只要1个小时多这超赞的因为东京到大阪500多公里的距离对呀，那刚讲了嘛，它是超导磁浮列车嘛，在日文里头，他们叫它超电导线性求电导尼尼亚。好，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讲某一种脏话，不要误会了。好，所以它是来自于线性这个字 linear。好。线性是什么意思呢？是指它走的线比较直的关系吗？没有，跟它的原理有关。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不过呢，这个话题可说是一网打尽所有的迷科技迷觉得超赞的，铁道迷也觉得赞的，就连动漫迷也因为柯南提到了，在柯南的这个剧场版里头，飞射的弹丸里头就讲到了。未来，它当然是讲未来未来会有一个真空超电导尼尼亚，这不就是马斯克那个 Hyperloop 吗？就是那个梦想嘛，就是说我这个磁浮就可以减少摩擦力，就可以跑很快，这个不意外。那如果我把它放在一个抽真空的管子里面，连空气阻力都没有了，就可以跑更快。我们刚刚讲那个中央新干线可以跑到时速600那像这种真空超导 linear 这个东西预估的时速可以到2000公里，哇，比坐飞机还快不过这一路上要盖这个真空隧道，想起来这又是这种科幻迷自己在那边想对。好，回归正题，我们刚才讲说很容易产生的误会，就是我们讲到超导磁浮的时候，通常联想到的就是麦斯拉效应，还有磁通丁杂。前面我们提过了，就是会有所谓的量子锁定、量子悬浮现象 ，lock on， 超导体可以悬浮并且锁定在磁场里头。它有一个重点，就是说我是有外加的磁场，是外面有磁铁然后这个超导体本来是没有磁性的，那它放到磁场里头，因为麦斯纳效应，不管它是 Type 1还是 Type 2，都是因为这个感应出那个超电流出来屏蔽掉这个外面的磁力线，不让它进去的结果。对，但是
这个磁浮列车、超导磁浮列车，跟这个就不一样哦。我们先来看一下哦，我们本来如果要利用麦斯拉效应和磁通丁闸，也就是量子锁定来做磁浮列车是什么样子？就是像这个样子啊，汤马士小火车，超导磁浮汤马士小火车。在实验室真的可以做这个示范哦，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动图哈。在量子锁定底下，超导体倾向于保持总磁通量不变，所以呢，如果你的轨道就是一个均匀的磁场，在磁场梯度为0的情形下去，也就是移动的时候，它这个超导体上面的总磁通量不变的话，它就可以很容易的移动，就变成一个磁悬浮的轨道。而且我们说有锁定的话，它超稳定的。你可以看到哈，不只是这样子的火车还可以倒过来跑。不是不倒过来，这是侧面的。侧面，不会掉下去。你有一个高楼大厦。这一个悬浮的可以锁定在环绕这个大厦的轨道上面，只是你的身体就会变成这样。没有啦，你可以这样子做啦。OK， 好，那当然这个量子锁定超赞的，倒过来也可以呀。所以甚至有人做过这个示范，就是做所谓的这个超导云霄飞车。这样弯过来，这是在拓扑上面的这个莫比斯带嘛，Mobius 带，然后可以做成这样的轨道。翻转，你的超导体仍然不会掉下来，所以这看起来很好啊，为什么不用呢？为什么要换一种？因为你要盖一个轨道，上面全部都是永久磁铁，实在是太费劲了啦所以呢，而且这个周围旁边所有的居民，他所有的这个提款卡、信用卡就全部都坏掉了。不过那个也还在发展当中所以可是日本他想出来了，在现阶段可行的就是要来挑战这个超电导 Nina 它不是用刚才的效应，而是利用一个在设计上超聪明的做法。好，我们就来看一下。好，首先呢，我们来讨论一下刚刚讲到的 Nina 线性是什么？那如果各位观众熟悉所谓的马达，那也可以知道马达是在那边转的。那我们这个叫做直线马达，你可以把它想成就是把它拆开来，拆开来中间的这个转子就是对应到列车，旁边的这一些永久磁铁固定不动的就是对应到这个外壁就是所谓的定子。所以就是把本来一个在圆形在那边一直旋转的东西摊开，变成一条长长的线，就变成线性了。好，各位观众会说，马达我也不是那么熟，来，我们就来看这张图，所以这个就是列车，列车的两边装了一大堆磁铁所以其实这个就是可以看成一对一对的超导磁铁装在这上面，然后呢，旁边壁上有很多线圈，这个线圈也会提供这个电磁的效应嘛，就可以把它当作是电磁铁在旁边。好，那你看到这边 S 会被 N 吸引嘛，然后跟 S 排斥，同性相斥，异性相吸嘛，所以大家看就把它往前推，你这样看就觉得很合理吧，它就会往前跑吧，对不对？这边也是一样，异性相吸，同性相斥。看这张图，大家可以很容易的理解。不过呢，可能马上你就有疑问了，就我们学生问的，你列车前进一点点，力量不就没了？而且好像还会被拉回来，它就变成来回震荡，那怎么办呢？所以你看到本来是这样子，前进一点，到这里你就觉得就不会动啦，因为他们这两个同性相吸的就对齐了嘛，异性相吸，抱歉。同性相斥，异性相吸，到这边就对齐了嘛。刚好就是它最稳定的状态，它应该就停下来当然，因为它动量守恒，一开始还会有点冲过头，可是又会被拉回来，就在这里来回震荡。那怎么办呢？那其实非常简单，就是外壁因为是用线圈、电磁线圈的，所以我们只要改变它的方向，就立刻就可以把N 变成 S 变成 N， 其实这个搞不好你连切换动作都不需要，你直接给它交流电就好了。没错就一直交流电通上去，它就一直切换。其实你就可以看到，就是 N S S N。所以这个图你要注意一下就是外面这个地方本来是 N， 到了这里就变成 S 了，所以是外面的这个磁铁的极性是一直在交替变换，列车上是固定的，没错。列车上的那个来看动图，你特别就容易感觉到这个动图就像这样子
啊，就一直这样子交错。当然，这是我们坐在列车上面的感觉啦，就一直。可是交错会不会都这样的顿一下？我们有惯性啦，我们那个力量的确是一阵一阵的，可是有惯性，所以呢，其实动起来还是蛮平滑。没错。好，所以刚讲到了列车上面的就是用超导磁铁嘛。那超导磁铁用的现在的技术的话，你其实就是可以利用醚钛合金。我们这是我们前面讲的第二类超导体，对，其中的一种。现在他们实验上面是用这个，当然是他们也尝试可能为了升级，用一些更新的技术。好，那刚讲到了两侧有这个超导磁铁，所以那个壁上面啊，墙壁上面。这个轨道两侧的侧壁上面就会有一个线圈。好，所以刚才我们讲到的那个是如何让这个列车往前推进，没错。但是我们还没有说到今天真正的重点，对不对？还没有说列车是怎么浮起来的。没错，所以来，磁浮不用麦斯纳效应的话，到底是怎么浮的？刚讲了哈，这一些线圈是推进用的。那现在你也看到这边也有啊，可是这个看起来形状很特别，看起来挺复杂的。对，其实是八字形。如果你去追它最原始的概念，就是一个八字形的线圈，超聪明的。好，八字形的线圈，而且不通电哦，它就是单纯的就是一个八字形线圈哦。好，那这个讲到八，当然可能会联想到最近的怪兽八，对不对？那我们这种古老的就会想到以后的这也太老了，八号超人。好，总之8神秘的数字，figure 放横就是无穷大，没错。好，刚才讲的只是梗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日本跟美国都有研究的八字形线圈这是日本的铁道总研他们发表的论文这个是美国，你可以看到是伊利诺州那边的阿贡国家实验室跟这个伊利诺大学的物理系发表的论文讲的就是这个figure 8 coil 八字线圈。好，所以我们来想象一下为什么要用这个八字线圈？我们来回顾一下。哎呀，这个我们见过好多次了啦，对不对？讲到这一支就要拿出来，安培右手定则，电磁感应好，来，先在安培右手定则之前，先是有法拉第那个电磁感应，先是磁生电。然后我们先来讲这个，来，所以呢，先是磁生电是什么？是如果我们有一个磁铁靠近一个金属板或者是一个线圈的时候，这个金属板或线圈就会产生感应电流嘛，外加磁场或者是外面的磁通量改变的时候，会产生感应电流。这个感应电流出现，就会因为安培右手定则产生感应磁场。好，那重点就是它是要来对抗这个外加的磁场。没错，这就是冷次定律的精神。产生的感应磁场基本上就是要对抗外加磁场，所以你看到这边的示意图，你的 N 极靠过来的时候，产生的感应磁场也会是 N 极，跟它头对头。对，所以这样子产生出来的磁场，就是跟这个 N 极是反方向的。对，刚刚讲了，用线圈来也做实验也是一样的磁铁送进来，这边有一个线圈，线圈上面感应出来的感应电流造成的感应磁场，有没有？就是也是 N 对 N。所以用一个简单的话来讲，刚才的概念就是线圈会产生 N 极来对抗 N 极的靠近，那 N 极跟 N 极就会互相排斥了。好，我们刚刚讲到的就是一个单一线圈的情形嘛。来，我们现在来讲八字形线圈会怎么样子。好，所以刚讲了列车上面装有超导磁铁，轨道两侧外壁有八字形线圈，所以呢，在跑的时候会靠近。我们就是本来这个磁铁离八字形线圈有点远，因为一路上有一堆啦，对，它有点远。那它靠近这个八字形线圈的时候，它的磁通量就会开始跑进这个八字形线圈里面了，就会产生刚刚讲到的感应磁场出来了嘛。那线圈基本上是会产生 N 极来对抗 N 极的靠近，可是呢，你看到如果八字线圈是这样子，你的 N 极靠过来的时候，它比较偏下嘞，比较偏下的时候，它对于下面
所会造成的磁通量变化就会比较大，就会产生一个比较大的感应电流。所以虽然说这个上面这个地方也会要抵抗它，没错，它这个感应电流是跟下面这个感应电流相反的，没错，因为它有个八字形扭过来了，但是因为下面比较强哈，因为磁铁在靠近比较下面的地方，这边磁通量的改变是比较大的，没错，所以这个电流会压倒这个电流，所以最后就会让它变成 N 极，上面会变 S 极，所以下面的主导了整个电流的流向，然后呢，因为是八字形，会这样子像扭麻花这样扭过来，所以上面会反向。对，可是上面电流如果是跟下面反向，也就是它们产生的感应磁场是反向的。那不就刚刚好了吗？我现在这个磁列车，就是表示它那个磁铁在这个地方，就是它位置太低了嘛。我现在要让它浮起来，对不对？那这里因为底下是 N 极 ，N 极跟 N 极就会互相排斥，上面刚好是 S 极 ，S 极又会吸引它，没错，所以就是底下往上顶，上面把它也往上吸，超赞的啦！所以你看到超导磁铁靠近八字形线圈产生的 N 极 N 极排斥可能比较偏向，上面因为八字形线圈的扭转，所以使得上面产生的是 S 跟 N 吸引，就会造成刚刚讲到的这边的总效应这边也是类似的，这样左右的总效应就是让它往上啦，就浮起来了。哎呀，是一个浮力啦，而且你看这个跟麦斯纳效应真的是不一样。我们这是已经是变成磁铁的超导磁铁，没错，经过一个没有电流的线圈，用超导体去感应那个线圈里面的电流，这个过程跟麦斯纳效应其实是有点反过来的。没错，好，所以呢，这个最赞的一件事情是不用额外供电，所以是非常聪明的一个磁浮的方法。OK， 不过它有弱点，你可以知道，因为是感应生电的嘛，所以呢，如果是低速的时候，你的感应电流就不够大，浮力就不够大，所以呢，这个超导磁浮列车其实是有轮子的，它需要这个低速的时候放下来，高速的时候这样缩起来，而且这个也是比较安全啦，因为你有各种可能的意外的状况嘛。那你如果说，我会浮，我不需要轮子，万一它哪一天真的下去的话，整个就累惨了，这个损失就很惨重了。对啊，所以刚才也讲到了这是模拟出来的结果。这边你可以看到这是位置，就是一路超导磁铁过去的位置，然后不同的速度底下，然后产生的浮力有没有？低速的时候产生的力量很小，高速的时候力量就上来了，它就可以浮起来了。哎呀，超赞的啦！好，所以忍不住就要回来。今天最后我们就刚才提到了柯南嘛，我们刚好我们前面一路也有讲过磁性的，所以我们会来搭配柯南的这一个话题来吐槽一下它。OK， 在柯南的故事里头，你看到有一个狙击手嘛，这个狙击手基本上就是要狙击列车里头的人。好，所以呢，在故事里头就说，如果你是用普通子弹、铁质的子弹，它又是一个磁浮列车，两边装着很多电磁铁，对，所以你的而且因为这个都是超导磁铁然后要让整个车子浮起来又高速运行，对，那个磁场都非常大，没错。好，所以你用铁的子弹一下就打歪了，会受到刚刚讲到的这个两侧的电磁线圈的影响嘛，所以呢。在剧中人就特别说，不是铁质的，是银质的子弹啊！为什么要用银质的子弹啊？听起来就有一种很高级的感觉嘛，对不对？打吸血鬼一样，打吸血鬼。他说银质的子弹这剧中的台词帮你说明，不会被磁悬浮轨道的嵌入的电磁铁所吸引，所以听起来很合理呀。好，我们前面有聊过啦。在第19集的时候，在吐槽万磁王的时候讲过物质的磁性种类。那铁磁性物质大家都很熟悉嘛，你的铁会被磁铁吸嘛，会被电磁铁吸嘛。这个请去看我们整个系列的这个磁性大合剧。所以总之，铁磁性意思就是说它的磁化率非常的大，非常的高。所以我换成别的比如说金、银、铜。它们就是所谓的反磁性、逆磁性、抗磁性，只是这一个磁化率非常的小，而且是负值的。
可是磁化率虽然小，但是因为你路过的那个路径，如果磁场非常大的话，它的确弹道还是会受影响，其实还会受影响。好，就假设他把这个东西都算进去好了啦。那因为磁化率非常小，所以你看到银在这边嘛，所以听起来你不用铁，你用银也有它的道理啦。好，但是我要吐槽的是，你真的要用银吗？你真的有需要银吗？如果你去查表，关键就在刚才的磁化率嘛，对不对？磁化率在这边，银在这里，这是乘上10的负5次方，所以真的是很小，这可以看得出来。但是它是这张表里面所有里面最大的一个。你想说你根本那么想不开啊？你看铅有没有看到好？古时候的枪就是用铅做，也不要古时候，现在也是啊。现在铅啊、铜啊，仍然是一般子弹最常用的物质材料。OK， 所以你就回来最原始的嘛，用普通子弹的铅跟铜来做子弹就好了嘛。因为现在的子弹本来就不是用铁做的。对啊，所以没必要嘛。所以他当然说你可以有穿甲的需求，要用铁的，可绝大部分的子弹，普通子弹也还是铅跟铜啊。你要穿甲，那个银又比这些都更软，你要穿什么？说的也对啊。所以呢，这个柯南就会受到我们有爱的吐槽了啦。哎呀，可是你看他那具体演出来，大家一定就觉得哇，这电影超赞的，又可以让我们学到科学的知识。严格来讲也不算错，只是你有更好的选择。对，好，感谢柯南，让我们很欢乐的吐槽他啊。好，那来接下来，今天这个超导大合剧的我们应用的部分，讲了一个让大家兴奋的。接下来我们再来讲我们的超导体理论，还给我们很多延伸的有趣的物理知识哦。这又是烧脑时间又要到了。我们刚才讲到了铁磁性，有没有回顾了一下铁磁性？它跟超导其实都是一种相变哦。而且这个相变啊，还会牵扯到一个很炫的物理名词——自发对称性破缺。这是什么呢？当然时间到了，听起来就很玄的感觉那就请大家期待了。我们下一集 to be continued 的，也期待大家的回响，有什么想法、疑问，欢迎在下面留言，当然也要对我们的频道订阅、按赞、分享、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拜拜。